假面聪明吃鲑鱼皮怎么会有伤害？鲑鱼他跟我说他不要吃肉，他只吃旁边的皮，他吃到要胶原蛋白。鱼有三个地方不要吃：鱼头、鱼内脏跟鱼肠。去皮之后，重金属会少掉40%左右。差那么多。脑袋聪明，其实不是只有单纯吃鲑鱼，声音的刺激、触觉的刺激，反而可以更增加他脑袋的发育。今天晚间8点，妈妈好神东森超市33频道。